刘宇光的棒棒团偶像天团566队长孙协志。接下来请上的是江阴团566的成员许梦哲。这样也来比勇气啊，太坚持了，太坚持了。好，第二位登场的是许梦哲 Go。 许梦哲加油，许梦哲才来擅长用左腿嘛。哎呦，小心小心小心，果然是身手矫健的胖子。大家为许梦哲鼓励一下，许梦哲你是洪金宝的接班人，最看好的就是你了，加油加油，快快加油加油加油，梦哲！加油，梦哲！加油 ！Go！ 来，许梦哲，你好灵活！许梦哲，杰志，来了！好，杰志很轻盈的就翻了过去，杰志跟道具已经融为一体了，看来他很有游戏运动细胞。Go! Go! 哇哇哇 ！Go! 不仅速度很快，而且动作很优美。杰志加油！哇，小心啊！加油！加油！最后一关！哦！是566队长孙协志，一杯杯跑上来。胖子跑步，小孩的妈妈烫一件衣服要5分钟，一条裤子要3分钟，现在烫一条衣服一条裤子要多久？衣服5分钟，裤子3分钟，烫一条衣服一件裤子要多久？3分钟。3分钟，答对了，加油加油。水多滚两下，多滚两下，吸饱水以后再站起来，快快快！好，快点，鞋子，你要尽快的过去，不然你的水就会漏光。感觉他迈着沉重的步伐，来要翻越我们的阻碍物，快一点！好，你已经滴了很多的水了，赶快。快点，水要漏光了，这就仿佛一个胖子一直在流失他的脂肪。好了，鞋志到我们这个集水台上了。鞋志刚才还是身手矫捷，现在不知道你现在什么样的感觉，但是马上抓紧时间把你身上的水尽量的挤，快点快点。鞋志可以用手，可以用手挤大腿的水，屁股那边还有一点点，你可以躺下来嘛。可以用手挤大腿的水，还有一点点腿上面，就是那个边一圈一圈的胖的那个地方。脸上也有。好，还有最后5秒钟，6 5 4 3 2 1，时间到。好，最后的这个重量是2.53千克，恭喜插队许梦哲。没有错，我跟你讲，我个人呢最期待他玩这一关的。为什么呢？就我想要看看那个落差大不大。他说你这个体重跟吸的水的重量是要成正比的，这太夸张了。没有，你们都不晓得，以前呢他在还没有加入566之前哦，他曾经重到120公斤，120公斤，240公斤哦，对，公斤哦。那怎么减下来的？你看我现在有减下来吗？对，好了，接下来看你的了，好不好？加油，许梦哲！给许梦哲掌声鼓励一下！耶 ，Ready Go！ 奔跑中的米其林，各位观众，许梦哲以前曾经出过一本书，叫做《不要叫我米其林》，现在大家在叫他一声米其林，加油，米其林！米其林轮胎哦，速度很快。摔到池里还要摆造型，你超人啊，脚好滑，怎么会这样？谁要你踩这么多水啊？来，继续，再来一次。滑倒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来哦，来哦，来了，太厉害了！哦，有了，梦哲。有一个东西从左边看像电灯，右边看也像电灯，但它不会亮，请问是什么东西？两边都像电灯？不是，它是一个什么东西？
掉，坏掉了，电热打嘴了，滚滚。哎哎，你算答对，算答对，直接去水池了，直接去水池了，直接水池，抓紧时间，抓紧时间，漂亮，漂亮，来喽！不行了，许梦哲看得出来，连脚都抬不出来，加油，我在终点等你。梦哲展现给他们看，来，厉害！梦哲以前120公斤的时候还能够 breaking 哦，梦哲还能 breaking 起来哦。看你能不能翻越我们的障碍。我已经看到以前的梦哲了。梦哲来个 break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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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 breaking， 耶耶耶，舞蹈动作，耶耶耶 yo， 不错，你还可以 breaking， 表示你还有力气啦，加油，你可以的。甩到我们来，动作，舞蹈动作，不用怕。好，梦哲，你终于来到这里了，快点上来，真男人。好，来起哦，起哦，起多少算多少。哇。好像你的水比较多吧，左腿挤完挤右腿，好多左挤挤呀，右挤挤，哎，他好强哦，量好大哦，头，你的头，你的头，你的头挤头挤头，对，一十点到，来，让我看一下他们最后的成绩是1.825，千哥，恭喜，学志你好，孟哲你好，因为啊，我们也。不希望你们真的到时候转晕了以后做任何的受伤，我们希望让你转晕的还是清醒一点。我在这边帮你准备了一些些东西啊，哎呦，好不好？ ice 冰块，再怎么样我们都是师出同门。说实话，裁判你好抬的哦。好，现在裁判要宣布比赛开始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让我先深呼吸一下，可以让我们心里准备一下吗 ？OK 啊，你们可以深呼吸，来，不傻。勇往直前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好，您现在欣赏到的是孙协志跟许梦哲为您带来的二人转表演，两位一看就是二人转的新手，肢体动作极不协调。冲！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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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冲！你错了，你错了！哎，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嘛，不能够这样子！哎，要点说，一鼓作气，好好好，非常不错，不错，你不能夸嘛。好，现在孙协志开始压气球了，我行，我行。压爆气球，压爆气球！为了增强难度，上面还有洗手液，您不会应该都挤不爆吧？鞋子就像一个顽皮的小男孩。哦，鞋子要破一颗，鞋子要破一颗。好，稳住，稳住。呀呀呀！对，梦哲用肚子，用肚子。好。哦。哎，鞋子，鞋子还剩一个。你有你的东西吗？梦哲找到经验了。好。哎，兄弟两个不能相互残杀嘛。气候，拽他，拉他的大腿，爬上去，加油！别讲话，加油！我们看着此时此刻看到了两个队友之间的感情，孙晨旭还有孟哲的镜头上去了，孟哲一抬起我的手，孙晨旭没有跳下来，孟哲快把他拽下来。哎呦，不是吗？是。啊！我们看到孟哲没有放弃，敲锣敲锣，鞋子要敲锣，必须用鼓棒敲锣才算。鼓棒在上面，机器在背后，机器在背后，来，来吧！本轮获胜，孙协志。协志，刚刚在最后爬梯的时候，当你倒爬上来的时候，被自己的队友拽下去，此时的感觉怎么样？喂，太残忍了！因为你要知道，我自己不是很重，我夹着重，他要拉住我的脚，等于是我要再多承受160斤的重量。你评评理，你踩着别人尸体往上爬，这个事情你有什么话说？不是因为你平常在那边看起来就很好爬，但是现在很明显的是我们协志获胜，恭喜协志，下一队，好吧，来吧，
准备好了，来，这一轮队长孙协志上来，现场的朋友们给他加油 ，Ready Go！ 看看孙协志可以撞多少个保龄球呢？冲爆！冲爆！冲爆！是还蛮喜欢游泳的，是不是，孟哲？还蛮喜欢的，因为这个游泳是运动伤害最小的一个运动。好，来展示一下自由泳。好可爱哦！好可爱哦！自由，来，好，狗刨式，几乎是海狗。蝶式，蝶式，蝶式，仰泳。许梦哲，蝶式，许梦哲。海狗式，海狗式。好，蝶式，蝶式，蝶式，许梦哲。海狗。哇，厉害厉害，蝶式有了。好，蝶式。孟哲是一个名字吗？是一位明星吗？之前热身运动嘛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未来一条毛巾。哦，我的毛巾。哦，你要擦脸是不是？不是，我要擦脚。哇，拿我毛巾擦脚啊？把脚底擦干，速度才跑得出来。哦，防滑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我也不能。我还能擦脸啊，擦过脚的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 ，Ready Go！ 让我们欢迎台湾重炮武王重炮许梦哲。一根呢，然后就坐轻点。